新加坡即将进入 4.0 时代，总理李显龙15号晚上将交接给副总理黄循财。黄循财昨天接受了当地媒体的专访，请特派新加坡的记者刘婷婷和洪富华带我们掌握。TVB 采访团队在新加坡为您掌握，新加坡副总理黄循财即将在今天的晚间8点正式的宣誓就职，成为新加坡的第四任总理。而黄循财在昨天也是最后一次以副总理的身份接受新加坡当地媒体的专访。在50分钟的专访内容当中呢，主要的一些涉及的议题还是着重于新加坡的民生以及新加坡人会关切的一些重点议题哦。那帮大家稍微做整理一下了，包括像是黄循财，他也自己来谈起当时自己是怎么的被征询，最后呢是推选出来成为新加坡的总理的。因为可以看到呢，黄循财其实并不是原本首个被看好的人选，这个第四代领导班里呢，之前已经推选出现任的副总理王瑞杰，不过最后因为他的个人以及家庭的因素，他最后退出了。所以呢，黄循财就来透露这接下来这个征选还有征询的过程哦。那主要呢，他们是采一个共同商议的一个制度，所以可以看到呢，这几个新时代的第四代的这些领导人呢，他们一起坐下来，一起商讨要如何推举最适合领导他们的人。那他们的一个方式呢，就是来最后是找上了总理李显龙，来推派出新加坡的前交通部长许文远，那是由他呢来一一个别对于现任的领导班底来做个别的征询。那最后呢，就是由他们所推举出来的人选，看这个谁最受于他们的相关的最多人来推派出，就是最受欢迎或是最被看好有能力领导他们的人选。那他也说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啊，这个前部长许文远呢，其实都是非常的秘密，而且呢，其实也都没有透露到底谁是有可能出现的。那他自己就是征询之后呢，他也没有特别来询问。那这些当时到一直到最后阶段呢，最后再度的来征询他有没有这个愿意出任新加坡总理的时候，才知道说原来啊自己是确实被他的同侪们呢来选中成为新加坡下一任总理哦。那他自己也说，他回到家中跟妻子说明了，他两人都真的感到相当的惊讶。不过他也说啊，既然责任来了，他就要愿意一肩扛起哦。所以这个就是他成为总理前的这整个征询的过程当中哦。不过我们就像前几天被大家来报道，其实新加坡总理的这个交接呢，在一定程度上比较算是一个仪式性的，因为呢可以看到像是在过去的2年期间，其实他都是作为这个副总理的职务，所以在一定程度上呢，他也是逐步的熟悉可能接下来要成为总理需要的一些知识或者一些能力，还有可能要处理的一些事务等等的。那他在这个专访当中呢，现在外界当然有很关心的就是新加坡的外交政策了。他有提到呢，对于这现在非常复杂的这个全球的局势呢，新加坡还是会持续呢来走他自己原本新加坡式的外交风格。那所谓的新加坡式的外交风格呢，并不是说在中美之间啊取得一个所谓的平衡哦。他说呢，其实新加坡的外交风格呢，就是不怕说真话，所以呢，今天可能会得罪中国，明天可能会得罪美国，但是呢，他们有所谓的有原则性的外交政策呢，就是在重要的时候呢，都是以新加坡政府的利益出发，以最符合新加坡人民的方式来处理他们的对外事务哦。所以并不是说呢，今天可能得罪了一方，那第二天可能就会来向这一方面示好。他说呢，这个时间轴一拉长来看呢，其实外界都能够理解以及体谅新加坡政府这样子的外交政策，所以并不是所谓的左右逢源，而是呢在必要的时候呢，从他们的角度来出发，同时也是为未来的新加坡做最适当的思考了。但是外界当然也很关心接下来的新加坡的国会选举，因为最迟必须要在明年的11月前来举行。那当然作为执政党呢，它是有一个优势，是可以选择最适合自己的时间点来宣布举行大选哦，到时候就会解散这个国会。但是呢，他这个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因为像是新加坡人民行动党，其实在新加坡执政呢已经超过了50年，也被很多人过去说呢，是不是一党独大的情况哦？那黄循财呢，也在这个专访中提到哦，这所谓的一党独大或者是所谓的一个专制的情况呢，其实在现在已经非常不适用了，因为他也是认可到呢，在新加坡现在当地有很多的声音，希望可以有更多
员，尤其在国会这里有更多的一些声音可以来发声，所以他也不排除说在接下来国会选举他们的表现会真的很好，因为不排除可能反对党只要说可能几个反对党他们组成呢，可能以联合政府的方式是有可能推翻政权的。不过呢，他也是说啊，自己作为人民行动党的领袖呢，他当然有责任，而且是有职责，持续的来说服新加坡的选民，为何新加坡的人民行动党还是最符合新加坡，不管是短期或者中长期的政治以及所有民众以及选民的利益哦。所以他也说呢，他也不敢去笑，想说啊，自己接下来下一个国会大选之后，他就还是会是新加坡总理了。可以看到他透过这样子比较软性，或者是透露可能自己心里的一些真实的看法，或许呢也是希望可以跟选民来把感情，也同样的也是希望可以接地气哦。因为我们知道呢，其实大家很多时间很多的国际社会看新加坡的政治都觉得说啊，他的政治真的是非常的一直都是既往如常的，简单来说就是一直在感觉上都没有太多的一个改变。但是可以看到了，黄循财他也是有意识到现在新加坡的民众不管是物价又或者是这个消费的这相关的一些压力等等的，其实对于在地的一些民生呢，恐怕大家都会觉得有些压力，所以他自己也会也许希望透过这个呼喊的方式，也是让大家知道说其实执政党是有在倾听民意的。所以呢，在一定程度上呢，他接下来接任这个总理呢，他也是会把他很多的这个交点还有他政策的走向呢，也会在着重于经济发展上面了。以上是在现场为您掌握的最新的观察。黄循财也是善用社群媒体的政治人物，对于今晚的宣誓就职典礼他做了哪些准备，继续交给婷婷。新加坡总理黄循财将会在新加坡当地时间的晚间8点正式宣誓就职成为总理。那在宣誓就职之后呢，他也会发表演说。那当然外界就非常关心他作为新加坡的第四任总理的首次演讲会涉及到哪一些内容哦。不过我们可以看到黄循财过去他在社群媒体也是非常的活跃，所以呢他在昨天包括像是 IG 限动亦或者是 TikTok 的平台上面呢，他都已经预告也且呼吁新加坡民众哦，有时间的话呢就打开电视或者打开网络来收看直播。那可以看到呢，其实黄循财不只是透过社群媒体来发这相关的限动，另外呢还有一个是他在昨天就已经首度了开启 WhatsApp 的频道哦。那这个 WhatsApp 频道其实有点像台湾的 Line 哦，基本上就是在新加坡当地最多人使用的通讯软体。那可以看到黄循财特别来开启这个频道呢，光是昨天开启到现在刚刚我们看到的时间为止呢，已经破1000人来追踪他哦。那我们可以看到预计接下来黄循财也会透过不管是这个 WhatsApp 的平台或者是4月中旬他所开启的 Telegram 的平台呢，都会适当的来做一些政策的宣布还有发表，同一时间呢或许也会透过这个平台呢可能跟民众来聊天哦。所以可以看到，可以这个黄循财呢，他一定程度上当然是希望可以更贴近新加坡的民众了。不过其实新加坡的政治人物采用社群平台来跟选民做直接沟通是有往例是有潜力的，包括像是这个总理李显龙呢，他在2011年的时候呢，因为当时的选举失利的关系，所以呢虽然他们执政党还是顺利的执政，但是这个得票率呢其实并不是那么的好看哦。那当时的李显龙他就非常积极的经营社群平台，尤其是脸书的部分，除了来宣传他们的一些政策的部分之外呢，李显龙也时常跟民众合照，又或者是他在新加坡走走的时候呢，所自己亲自拍下的照片他也都会上传，甚至启动了一个就叫做 Jalan Jalan 的一个专栏哦。这个 Jalan Jalan 呢，在马来话就是到处走一走的意思。那很多的民众呢，也是觉得这个政治人物这么做，感到真的是觉得相当的亲民哦，所以也拉近了这个新加坡民众跟新加坡领导高层的这之间的距离。所以可以看到预计黄循财接下来也会利用他自己的风格，也利用他自己的方式，不管是透过社群平台又或者是通讯软体等等的，希望可以跟新加坡的选民做直接的沟通了。以上是 TVBS 在新加坡为您掌握的最新情况了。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